苹果发表 iPad Air， 有人鸟吗？苹果推出第五代平板电脑，叫它 iPad Air， 但会不会为时已晚？在平板电脑市占率上， Android 系统早就超越 iPad 了。为了挽回消费者的心，苹果释出一堆 APP 和新 OS 免费供人下载。但是在免费、机身厚度和 A7 晶片的处理器速度上大做文章，只显得苹果已经江郎才尽。苹果给 iTunes App Store 定下一堆严苛规则，以让开发者更投向 Android 的弹性怀抱， Google's Play Store 提供的项目与日俱增。脑袋空空的苹果执行长 Cook 这次推出的产品能否突出重围，或只是沦为喊到过度白热化的创新口号，还有待时间考验。你觉得 iPad Air 的表现会不负众望吗？苹果魅力依旧，留言告诉我们吧。